给。好的，收你100。啊，嗯，100%纯金。哦，金元宝。稍等，我这就给你找零。分析有99%的几率，我要搞大霉。就等等，这是找您的80零钱，请给一下。艾尔，没事吧？喂，你这是在干什么呀？找零啊，100的元宝兑100斤银两，收您20，找80，不就是80斤吗？我可没算错。啊？什么银两？纸币哪去了？不用分析，一有奇葩事，妥妥就是。奇趣特工队，时空起点出现了。收到，不怕强敌，奇趣出击。锁定了时空起点的发生源，这次被改变的关键时刻是纸币。从很久以前开始，人们用贝壳、金、银、铜等东西作为交易货币，可是这些金属货币却有着种种不便，比如超重，非常不适合带着出行。对，艾尔就差点被压成小饼。正因如此，所以中国北宋时期就发行了世界上最早的纸币交子。交子？根据资料，当时的人把元宝存到钱庄，钱庄就会交付交子作为证明，利用交子就能在不同的钱庄兑现元宝。因为交子很方便，后来渐渐就不用再去钱庄把元宝兑出来，而是直接用交子进行交易。也是由此开始，纸币这个概念才正式出现，并逐渐影响到全世界。对呀，科普是听了，可幻柠檬这次到底捣乱了什么呀？交子之所以受到认可，是因为钱庄有信用，一定能兑现元宝。也就是说，蒙查查的目标是钱庄的元宝，我们一定要阻止他。出动吧，时间飞船，奇趣变形。这里就是北宋时期的四川成都。停手，别这样，听我解释。砸，给我狠狠的砸。两位老板冷静，请相信我们交子钱庄。还提交子，我付出的可是真金白银，现在兑换不了，你还敢让我们相信你？这是因为押送元宝的镖车迟迟未到，绝对不是故意为之。少多找借口。不要丢啊，当初说好随时都能兑回元宝，可现在呢？一堆废纸。来人，把他给我弄走。等等啊，我们发行交子最看重信用，拜托了，镖车马上就来，请给我们钱庄一次机会吧。镖车再不来，钱庄可就关门大吉了。一定是蒙查查狗事，我们得去把镖车救回来。艾尔、嘟嘟，这里交给你们。闪电猫，我们找镖车。收到，收到。蒙查查，你搞完事了吗？不是，放心，事情已经办好了，镖车没了马，肯定走不了了。而且这附近还有很多凶狠的山贼呢。哇哦，阴险，我喜欢。奇趣特工队，幸好有你们。不然我这镖可压不了了，真的没想到，我这次压镖竟然会碰上一只黄色山鲸，而且它还会使出奇怪的暗器，把我的马都吓跑了，然后还结的走了。还好你们来了，不过你们真厉害，小小年纪竟有如此功夫，竟然召唤出这么大的鸵。不准说鸵鸟，是驯龙战车。真是，站住鸟。此树是我栽，
此路是我开，要想从此过，留下买路财。买路财，买路财！糟了，他们一定是附近的绿林山贼。好好看着，削铁如泥屠龙刀，刀枪不入护心镜，再配上砂锅大的拳头和风流倜傥的外表，老大一身神装，我劝你们还是乖乖就范。抱歉，我们赶时间。就这就是你说的凶狠山贼？懂了，肯定是特凡队来了。那你还愣在这儿，赶紧去给我搞事情。收到。雪山龙呢？护心镜，嘿，就他。柠檬，算是找到你。喵。啊！香香，柠檬镜子人登场。啊！黄山精还懂变身术？果然是你，怪柠檬。废话少说，喊上！喵，怎么啥事都没有？当然有，嘿嘿，这里，嘿，超级大绝招，镜像复制大法！什么？驯龙战车被攻吃了？这又是什么神功啊？不是神功，这是科学。镜像光线可以复制射中的东西。本喵是人见人爱的超人气特工闪电猫哟！啊！竟敢丑化本喵帅脸，我一脚踢飞你！有点本事，再来！你的复制在这儿呢。喂，瞅啥呢？给我闪边去，不然我一拳揍飞你！啊，我才不会那样说话呢！看招，通天万能步，我也万能步。不会吧？开局，往哪的粉猫？闪电猫！也配？好机会！有我阿虎在此，休想接！可惜你赢不了我的，因为我们是一样的，我们的能力一模一样，这样根本分不出胜负。镜像光线可以复制射中的东西。射中的东西，有了，你的鬼点子没有用。通天火箭拳。是吗？那你瞧好了。
飞鹰战车出动，飞鹰战车持续运行，就这我也来，飞鹰战车快给我出动。咋回事？还不懂吗？只有被光线射中才会被复制，飞鹰战车可没被射到，也就是说飞鹰战车是独一无二的。萌炸炸站住，不会吧，看着镜像光线，镜像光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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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飞鹰捕手发射。再等一等，再等一等，羊来了、大家过来吧，羊都是元宝啊。算你有信用。当然了。奇趣特工任务成功，周年玩具特卖会准备开始，大家小心。终于等到这次特卖会了，你们都跟上我。观光电梯到了，欢迎光临。观光电梯呢？喂，不上去就别打到啊！我要去四楼。好的，请坐好扶稳。我要下二楼去。好的，请坐好扶稳。慢走，现在上个楼都这么有创意的吗？奇趣特工队，施工地点出现了。果然，我们出动吧。扰乱的是公元前250年，古希腊科学家阿基米德发明的滑轮组。这滑轮组是什么偶像组合吗？男团还是女团？滑轮组分为电滑轮和动滑轮。电滑轮能改变力的方向，动滑轮就能省力。资料显示，滑轮组是电梯的核心部件。比哥，根据资料记载，阿基米德利用滑轮组凭一人之力就能拉动一艘巨大的战船，自此滑轮组就在我们的生活中得到了广泛运用，包括电梯。明白了，我们一定要让阿基米德成功，出发吧。时间飞船，奇趣变形，我亲爱的陛下。是阿基米德吗？是的，陛下，我有一个新发明想要呈现给您。哦，是吗？这次又是啥新鲜玩意儿？就是它，
我向宙斯发誓，只要用滑轮组，就算是那艘大战船也能轻松拖出城门。那我给你一次机会，日出之前如果战船还未离开城门，你以后就到别的地方弄这些怪玩意儿吧。亲爱的陛下，我保证成功。准备搞事情，叽叽叽。根据分析，那位就是阿基米德。地上的泥沙那么好玩吗？阿基米德。根据资料，地上画的是非常复杂的力学演算方程式。碰一下都不行吗？阿基米德可是人类史上最著名的科学家，他做的演算没准会影响到后世很多发明呢，不能干扰到他，不然会造成更多的时空起点。好啦，不碰不碰，我一遍两块钱。啊，学学。嘿，看招式。来来，嘿。啊，糟了！不能让狗狗干扰到阿基米德。通天幻，逆转光枪。啊？没那么容易。百变送锤，我敲。不是那里，晚安。收。晚安。可皮的。我完成了，完美的方程式。你们是谁？我们是来帮你的，谁知道你写个作业那么认真。我的老伙计，我们一起来见证科学的力量吧。等等我们呀，又是特班队双击。设置完成，行喽。糟糕。这应该算成功吧。我的计算不可能出错，我肯定能拉得动。鸟，什么声音？黏黏蜘蛛网发射。嘿，粘得紧紧的。原来是你干的好事。叽叽，嘿，吱吱，不吱吱。他用蜘蛛丝把船尾缠住了。蜘蛛丝，我的老伙计。我就知道我的计算是正确的。无天火箭拳，打不中笨笨。蜘蛛丝，速度快停下。根据分析，蜘蛛丝弹性很强，物理攻击只会被弹开，反而会把大船砸烂。那出动特工战车，回应战车出动。
勺并不是胜负关键，我们可以用科学来以少胜多。道理我都懂，可要怎么做呀？百变重锤，我敲。快跑！我们就用滑轮组的力量吧。抓住他们！我来争取时间，逆转光墙。什么？绕了半天没把船弄出去，倒是把城市搞得乱七八糟。我要把你们通通赶走。这怎么可能？我亲爱的陛下，看到了吧？这就是科学。纳比，不把货送完，你哪儿也不许去。这也太多了，我还想找凯奇他们玩呢。我明天再送，可以吗？来看我嘴型。当然，不可以！赶紧去把货送完。这么多，要送到什么时候啊？快，就在那边。有任务，我也要去。糟了！等等，怎么办？怎么办呢？有了，货是要送，可不一定要我送啊。麻烦你喽，蹦蹦到。7、8，应该够了。接下来，你们个头太小了，不过还好，你们只要碰到水就可以变大。来，人人有份呢、蹦蹦豆，听令，去帮我把快递都送了吧。来了来了。
改天再陪你们玩。立正，两两一组，合体。咦，怎么就你一个？赶紧，广场有麻烦。哎呀，不管了，合体吧。我来了。纳比，你不用去糖果店帮忙吗？那种小事情我早就做完了。真的？真的真的，我可是超认真的呢。好吧，艾儿，把任务投影出来吧。收到。救猫咪，清路障，找小鸭子，这些小事一点都不特工嘛。你们该不会把大麻烦都藏了起来，不让我帮忙吧？纳比，大麻烦往往是由小事情引起的。咕嘟，怎么可能？你想想，要是路上有垃圾没有清理，哪怕只是一个小物件。怎么样？这麻烦可不小吧？可我还是想做大任务。好了，小事就小事吧。不过要是有大麻烦，一定要喊我帮忙哦。行行行，记着，就算小事，你也别粗心大意哦。好，救小猫咪是吧？嘿，那边才对。意外意外。嘀咕嘟嘀，我也有一种不祥的预感。收到求助信号。快快快，来帮忙！谢谢大伙伴。位置确定，小镇居民区。好，我们出动吧，不怕强敌。奇趣播音。勇敢的开启，坚强不向困难低头。变身装置，瞬间闪电，启动，凯奇变身。如梦如梦梦的出手，用超能力来战斗。闪电猫变身，我就是你大木桶，挡住阵雨，大危机。陆地行动，决定乘坐绿光超跑。小猫救下来了。谢谢姐姐。绿光超跑，大任务来了。这些怪东东到底是什么呀？喵，光机追踪，咕嘀嘟，分散开来也没什么。喵，怎么还有这么多？姐，等等，他们没有恶意，只是在玩而已。哎呀，别挠我！哎呦，好痒啊！纳比，能解释一下吗？那个。
他们是我从部落里带来的蹦蹦豆，这应该是我没注意弄丢的那一颗，才闹出这么大的麻烦。对不起。我就知道。那么有办法解决吗？放心，他们最听我的命令了。糟糕，他们玩得太疯了，没注意到呢。既然这样，那我们把他引过来吧。闪电猫，喵，收到。喵，嘿嘿，豹子们来追我呀，能碰得本喵算你们厉害。比兔，抱歉，我知道错了。别再粗心大意了。糟了，蹦蹦豆碰水会变大的。什么？根据分析，蹦蹦豆将会变得巨大无比。闪电猫！意外，意外。大家放心，只要用另一颗蹦蹦豆打中它，就能让它合体变小了。危险！这个巨型蹦蹦豆如果分裂，会对小镇造成巨大破坏。马上就好。别跑！我们也去帮忙吧。收到。我能一起喊胜利口号吗？来吧来吧，任务成功。纳比，你做的什么好事？你给我重新保护宋文。